哦，好的，现在玩的是逃脱者二，然后继续上次的进度啊，还是在找东西啊，淋浴时间，今天我应该要找完了吗？那昨天搜查已经无聊到在那边打人了，等等哦，找一下攻略。哦，这里。那今天还是要等今天过。哦，哇，被挡了。哇，我淋浴时间没去吗？应该有吧。吃晚餐。差一点点打赢。这关到处都是苍蝇的声音。拿一个来吃好了。把你的布丁给我，这里拿来的布丁。自由时间，我这边补血也很慢。为什么他提示又重来一遍？这样补好像比较快，吃东西太慢了。哦，再找一个人单挑。这个，可以打欸。哇，二连击。丢，吃啊！补血，淋浴间是用来补血的。我还死掉了。把 那个饼干吃掉，居然有人要饼干，这只不能打，R3不能锁定。喂，那个人给我打，好，就是你了。发现目标，紫色钥匙，然后我被那个狙击手瞄准了。紫色的钥匙哦，所以还不一定是红色的。蝙蝠好慢，紫色。这样我还要打到有红色钥匙的警卫哦，这么困难。哦，他现在头上有一个紫色钥匙。Oh my god！ 啊，还要特别找就对了。不是说你打了就一定有，好吧？再打一只，再打一只，而且打完还不一定拿得到钥匙欸。这里有一个红色的门，所以这边的警卫很有可能要点名了，对不对？
然后可能还要一个袋子，不然东西怎么拿得过去哦？对啊，点名的时候开打，找死。哦，今天要过了。再见。咦，还是我应该把证物袋什么的都一起拿出去。挖石粉，奇怪，我留那么多袜子要干嘛？哎，木料。拿回来，不要让他回来。哦，紫色钥匙，那个警卫头上就显示了一把紫色钥匙，这样。要吃完早餐可以再来打人吗？哎，欸，这里可以进来，这里是干嘛的？摄像头，哦，紫钥匙来了。欸，不对啊，我应该去找东西，在这边闲逛啊。吃完早餐再来找。被那个紫色钥匙吸引住了注意力。不能直接用偷的，欸，还是其实可以偷，偷钥匙有没有？要干嘛？工作天数一天，只有一个木头有用，违禁品，然后我就不能过安检门了。为什么木头安检门看得出来？超神奇的。肥皂。先拿回去放，啦啦啦啦啦，然后再去领十块钱，这样可以。领十块哦，哇，那两个好像小偷哦，哎。好，武器出来了。这武器还蛮强的啊。嗯，掉了，有没有加钱啊？55。应该有加了，再去把最后一个提示看完。提示，哎，按那个电话在哪里？我要忘记了。电话，哎，等喂，哎，哎，我忘记电话在哪里了。把电话放到哪里去了？哇，好吧，应该会路过啊。先来搜寻。G
旧盒子。锻炼时间，皮肤跟肥皂。哦，快塞满了。如果我来看我的工作台，怎么那么多违禁品？喂、哦，看我手上拿什么？哦，我锤是违禁品哦。哇，好的。Oh my god！这么凶狠，我没注意到哎、欸，为什么我随便回竞品呢？只不过把袜子，不是把肥皂套在袜子里面就变回竞品哦。好的，好严格哦。好严格啊！胶带、梳子，没有赖打、啊、线，绳子会被没收。小蜜，漂白剂是武器。这是武器，非常好。哦，要继续丢在这里吗？丢外面好了。哎。哦，终于打火机应该是违禁品，这个是违禁品吗？诶，是诶，我把塑胶是违禁品诶。这种东西竟然是违禁品。好，这样还缺什么？都有了，还缺十字公车床，他那个白色的木头，诶、欸、那是木头啊。诶、欸、石膏拿一下。都拿啦。违禁品欸。鬼魂餐。还有一个桌子。我又看到那个紫色钥匙，诶、欸，好，可以，刚吃过了，只是进一下门就算吃过了。这游戏没有饱食度啊！连那个铁板被拿走了，喂，我的打火机。色带，拿出来吧，乱丢垃圾。嚯、哦，找人 PK， 点名，点名。咦、欸，这里没有安检门欸。哎、欸，可恶！我也倒了。哎、欸，我们看他身上有什么钥匙了。
然后换一下防具啊。防具的话，防具，胶带跟不知道什么东西，还没看过，还是看过没认出来。工作时间，不要再谈了。55块。滚！好，有钱了，可以滚了。继续找那个 PK 吗？咦，去楼上。好，这里是室内。耶，红色钥匙。哇，可是我出去应该都是会过安全门。喂，干，不行。啊，封锁了。哦，外红色钥匙。哎，为什么封锁？好，没关系。哎，为什么封锁？是有其他人在做坏事吗？为何要封锁？好不容易拿到一把红色钥匙啊！喂，我这样错过工作时间了。好的，可是我有拿到钱呢。啊，警卫好像都不会记仇，是不是 ？OK 的。怪，还是这里面有摄影机，我被拍到了。哇，安检门。哦，快出来，我们再 PK。哇，绿色的。步话机特奖机啊！啊！哦，哎、欸、哎、欸，为什么、欸？我被瞄准了，为什么？不、哦，躲起来，不行！哎、欸，为什么我被瞄准？完全不科学。他不是已经被我打爆了？绿色钥匙，红色 ID 卡。哇，这边我要去吃晚餐，来得及吗？刚刚好，奇怪，我是不是被摄影机拍到啊？不然为什么会瞄准我？竟然带有摄影机，在跟我开玩笑，警官！哇，我要红色钥匙啊，在谁身上？紫色钥匙，哇，这样警察。不是警察，警官太多了。Little 警官，哎、欸，我血没满，先放你一马，去领格玉。现在警官代表着钥匙，这样吗？
我只是想要拿把红色的钥匙啊，有没有这么难？哦，我决定是你了，偷袭。什么都没有，绿色钥匙的。诶、欸，然后嘞，然后我会被警察打吗？欸、会、欸。哦，倒。哦，一打人就被通报这样吗？他还坐在我旁边。问号、哦，我要刚去补血。好的，可以，就没有我要的红钥匙。那拿到钥匙要怎么拿出去啊？还是那个也要拿在身上？这样不可能啊！我要复制一把钥匙也不容易啊。塑胶钥匙不知道这是违禁品。绿色钥匙，警卫头上的钥匙代表着他的名字吗？红色在这只，哦，被打死，哦，倒，哦，好像去点名，啊，点名点名，刚好很打爆就来点名这样。这样我要把怎么把钥匙拿出来、欸？在外面打会被狙击。要打火机好像也是违禁品。嗯，然后那个融化塑胶也是违禁品。对，哦，他回来了，你终于回来了，你刚回来还没躺下就被叫出去了。要不要打别字看看啊？胶带、料，问丢东西吗？丢我东西有意见？哇，会塞满了。其实有一些东西可以拿出来。早餐时间，嗯，喂，解锁是电力物品。哦，哇，你输了，嫩。绿色钥匙，安安你好，绿色钥匙。其实是可以拿出来丢外面，这样以免又遇到什么有用的胶带卷。今天专门产胶带就对了。
丢你房间。杂志。哦，书。线。喂，为什么 ？Why？Why？ 这为什么要打我？是因为我在那个有胶带的房间里面吗？是这样吗？那我身上东西都在啊，还是纯粹他只是看我不爽？书跟胶带我可以合衣服了。欸，不对，那是另外一个，是这个，合不起来。哦，钱拿到了，反正哦，闪人，该不会我今天也一直在找材料啊？我找不到欸，那个应该不会用盒的吧？用盒的就真的找不到了。我要石粉，丢。咦，还是我等等应该拿到钥匙，然后躲到柜子里面。是不是这样啊？灰灰手指袜子，锻炼时间。丢。剩下最后一间还是没有。那十字弓车床我不知道怎么合，一个道具找不到。喂，不成，那白色的棍子要自己合。哦，这个开打，是这个啊，也不是这个啊。你总不可能在后面吧？这个白色的木头。我觉得我又要卡关了。欸，还是我其实不用打他们，直接就可以把钥匙合出来。哦，没有没有没有，要这个啊，我懂了，要先拿这个啦，然后打赢了把它合出来。哦，然后再用塑胶去把那个钥匙 copy 出来。好的 ，OK， 然后我就插。喂，哦，吓一跳，不要突然放红字吓人好吗？干嘛？你想干嘛？你想干嘛？红色钥匙出来玩，决斗，决斗，决斗，出来决斗，哎，出来决斗，这个人会有红色钥匙吗？不知道，打了再说。哎，啊，我在室外。擦一下，不行，不能在室外打。
太吃亏了。狙击枪打一下，差不多四分之三的血吧，我觉得。这样只能在室内打吗？哦，这是紫色钥匙，死了。洗澡补血。他不会看我们在吃饭过来打我？为什么洗澡可以补血？超诡异的。哎呀，缺一根白色木头。应该不是自己合的吧？上好敲的家具，喂，点名。哦，钥匙都在这边，各种颜色。哦，红色钥匙也在，我等等就跟着他走了。要准好，想穿着这身衣服死吗？他的品质稍微痒，好的。喂，你怎么知道我在密谋什么？牢房检查。对啊，工作时间。我要先去工作吗？还是先打他？有两个警察，不行，办不到。两个警官，两个警察，快！我已经服刑七天了。钱？咦？给了。红色钥匙出来。哦，你在医务室打应该没事吧？看看哦，这边好了。来来来来来，欸，然后嘞，看这个还是违禁品。放下，欸，这个也是违禁品，这也是违禁品，这样怎么办？藏好。欸，不行欸，它还是违禁品。哦，被狙击了。为什么？靠，我拿不这个干嘛？哇塞，狗狗都出来了。欸，不行欸，这还是不知道怎么过我。好难哦。还是应该先做个违禁品袋，被关起来了。小土豆，小土豆。太过分了，被关紧闭。小土豆。被关紧闭啊，工作毛线。哦，消石豆欸。哦，不用消了。啊，拿得太爽了。欸，这样不行欸，要怎么办呢？我身上的东西全部不见了。好难哦。警卫服。啊，忘了扒他的衣服。那扒下来就没事了吗？
到底到底要怎么破呢？紫色钥匙啊，那个红色的，红色钥匙。欸，然后我的罐子不见了，没有罐子可以打人了，这样拿什么当武器？马刺，好用吗？一样啊。然后丢在那个图书馆的东西应该被没收了。得，不见了。给他复制出来也是违禁品哦，这样要怎么解？喂，有人在 PK， 我也要 PK， 我被反击了，哇，二打一。哇，三，这边好危险啊！欸，这边躺着回血会比较快。有欸，又比较快，还可以当一名宇航员。结果进监狱当清洁工。欸，我想不出来怎么破欸，是不是应该拿个违禁品带也不对啊？来，警官，我们 PK。 喂，没中，再给我一次机会。红色的，然后躲在里面吗？这样有用吗？要出来了，欸，我来了，躲起来，笑死，我又出来了，我又进去啊，不行，欸，没办法，这要怎么破嘞？啊，忘了扒他的衣服，我扒衣服看看，再找个警官扒他的衣服，就这么愉快的决定了。啊，我还可以救他，但是当时我在休息，有人挂掉了吗？紫色钥匙，红色，这个什么颜色？哇，他已经准备好了。哎呀，这样有用吗？我穿着警官的衣服还是会被打。再去点名吗？因为我点名了。再可以点，笑死我了。欸，警察不会打我，但是外面的狙击枪会打。欸，不对，他还是来打我了。逃了。这样还是不行。这个到底要怎么破？还是应该就打到钥匙，然后把它通通弄完，是这样吗？完了，我要再点一次名哦。欸，不用点啊。麦田圈能变成方的吗？好的，哦，他终于躺在床上了。
哇，起得好早。完了，哦，又要来每日的搜索了。那白色的棍棍，哦，两个肥皂，一个胶带。啊，我的书被没收了，啊，胶带丢这里。牙膏，诶，那个饼干好像有人要，起来。好多饼干，手帕，哎，乱丢饼干，乱丢肥皂，再丢个饼干，再丢个手帕。干嘛？冲过去！紫色钥匙，冲了过去。画纸和纸张。啊，乱丢垃圾。工作啊，先搜寻一下。还是我把所有工作台堆在一起，这样我就不用一直跑了。诶，是不是这样？可是不知道移动工作台之后，它会不会重置里面的东西耶？诶，好像值得一试。85元了，一天领10块。哦，又领到钱了，又一个人被送走了。诶，我收到哪一间呢？这间吧。真巧。啊，不管有没有用，通通丢外面。你不乖啊，不乖个屁啊，到处都是垃圾，胶带被没收啊，胶带好多哦，是来合一堆证物袋，是那个锡纸好像不够 哦，违禁品袋啊，证物袋是要证物什么东西。好的，是违禁品袋。证物袋里面要保存证物了，你赖打。哇，赖打收起来，咦，欸，我违禁品都被没收了。所以他也有在看的，诶，断电时间，我以为他们都没有在看啊，诶，是不是因为刚好搜寻到我的房间了？先拿这个，好危险。赖达要加什么？忘记了，加这个。有备无患，做两个，然后，胶带，好忙哦。证物袋都是违禁品啊，
证物袋，也不是证物袋，违禁品袋啊！我一直把它当成证物袋，违禁品袋，胶带哇！我是圣公孙少一个，嗯，哎，这个会被没收哎、欸，邪恶，我不要试试看啊。让我想想，今天的都收完了。耐用的违禁品袋，金子不用了啊，东西啊。有钉子塞你的好了，好坏哦，丢在里面。哇，你里面好多东西。嚯，在找人 PK。奇怪了，到底要怎么把钥匙运出去？还是就直接打倒了，然后就冲冲冲冲冲冲，冲到这边，然后冲冲冲冲冲，打开，还有狗狗哎、欸，哎不对，是这间啊，这边过去。然后上楼上一直走这样吗？好无聊，这个警卫说好无聊。我这个警官说好无聊，该去跟他 PK 一下。谁要 PK？ 诶、欸，可以出来。哦，擦一下，正义得到了伸张。哦，输了。诶、欸，他是红钥匙。觉得今天又没进度了，哈哈哈！耶，白色棍棍找不到啊，棍棍，点名啊，点名不能躺了，点个名再来躺。哦，装病，在那边睡觉。白色的棍棍，咦，然后那个是不是也要自己合啊？不然怎么可能都找不到？升级衣服的，那个不知道是什么，不可能是袜子吧？紫魔不太像工作时间，诶，怎么又工作时间？解锁自定义物品，哦，零钱，还是我去把智力升到100算了，看会不会比较强。我黑零五了，哦，电话，哪里有电话？把最后一个提示看一看好了。摄像头，哎，为什么突然找不到电话？楼上有没有？这边可以过来，这里是哪里？该不会有……哦，这里有电话，哎、欸，在楼下，电话在楼下，
哦咦，到底在哪里啊？点名的地方吗？也没有啊。哦咦，电话呢？电话哦，这边哦，最后一个热巧克力要来打，这好像可以毒死一个人吧，哈哈哈。热巧克力，诶，这么后面，继续寻找热巧克力。做成塑胶钥匙是不是就不是违禁品了？超好奇。欸，哦，他们在打，跟我一点关系都没有。哦，牙刷也可以融，反正塑胶我都可以融就对了。海报加胶带，这是什么海报？探视者套件，这三小木材支架，呼吸面罩，哦，吃晚餐。哦，欸，他干嘛不攻击？帮我消一下警卫的血量。哦，欸，我如果把东西拿回来，然后藏在隔间里面，不知道有没有用。喂，百趴。喂，自由时间。哇，超闲的，找人 PK 进不去。诶，这个人不知道拿什么。哇，可恶，被那个狙击手打到。我在户外好难啊。又是这家伙。对，又是我。有个奇怪啦。有什么东西可以用？玻璃杆。诶，守卫衣服可以自己做。蓝色的那个衣服不知道什么，工作服吗？墨汁加蓝色衣服，好的。门卡。喂。医务室衣服可以自己合哦，我不要换一件哦。蓝色的是医务室的衣服，哇，那个黄色瓶子被没收了，残念。带护垫的囚犯服装，诶，这是可以直接合吗？还是要合这个？带电子的囚犯服装啊，那个书不见了，不然可以试试看。不知道要不要按照顺序升级？哎，再找个人 K 一下吗？还是干嘛？身上没有我要的东西，9点了。
点名可以。囚犯服装，查字。刚才不应该把那本书拿在身上，唉。哦，在领域时间制造骚动。咦，点完了，红色的。哦，他要进这个。哦，好，继续回。要干嘛？等等时间呐、啊。哦，东西还是没有收起。对，原来最难的地方是找东西跟战斗啊。防御，防御，防御，防御。